车主看过来了，分享个维修案例。一位香港开奥迪的车主，经朋友介绍从香港特地来咱店。车主说底盘异响超严重，之前在别的车行修过，只换了胶套，可异响反复。到店后，咱师傅专业试车检查，发现不仅摆臂胶套老化，球头也松动了。这种情况就得换摆臂。很多车行啊，为揽客就只说换胶套，实际上不断反复维修，车主花钱更多。但这里面有讲究，要是单纯胶套老化裂开，球头没问题，那换胶套就行。可要是球头松动，胶套又老化裂开，只换胶套根本解决不了问题，得换总成。经验丰富的大师傅精准诊断问题。像这位香港车主换了摆臂后，异响彻底消失，满意的不行。有车的朋友遇到底盘问题别盲目维修，来咱这给您专业靠谱的解决方案。请评论区留言。